升起东方色彩。身堆巍然屹立，小河三面沧海，一声惊出玉兰敞开龙的胸怀。你有病啊！你他妈疯了！你看这孩子，你有病啊你！你有病啊，太太！我都会永远信赖你，无论你将我放在任何空间里，你对我的赞许是我最大的幸福。可是你要我怎样忘记你留给我